大家好，欢迎来到阿汤的历史世界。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下方订阅和小铃铛。创作不易，感谢大家的支持。广西主要有12个世居少数民族，除了以壮族和汉族居住为主外，同时还有瑶、苗、侗、木朗、毛南、回、京、彝、水、哥朗等少数民族。广西的12个世居民族的祖先都是从何而来呢？一、汉族。广西境内汉族人的祖先主要是从北方中原迁徙而来的，而且纵观历朝历代，从北方、中原乃至南方各省往广西大大小小的迁移从来就没有停止过。公元前219年，秦始皇派屠睢为主将，赵佗为副将，率领50大军南征岭南百越。在平定岭南百越后，50万秦军就地屯守于新设立的岭南三大郡。这50万秦军其中有半数多屯守于现今的广西，这是有史记载汉族人往广西最早的大迁移。北宋时期，狄青率领大军南下征讨农至高，后来大部分就地屯守于广西。今天有不少的广西人，他们的祖先就是跟随狄青南下平定农至高而来的。二、世界壮族主要在中国。中国壮族主要在广西，壮族是广西的主要民族，原称侗族。1965年由侗族改为壮族，广西壮族的祖先主要来自于先秦时期的岭南百越，百越是先秦时期岭南地区诸多部落部族的总称，而壮族的祖先就主要来自于百越中的西越，又称西欧，分支河洛越分支。西越又称为西欧，主要呢位于现今的广西地区，洛越主要位于现今广西西部和南部，海南岛、越南中部和北部。在先秦时期，各种部族、部落、部落联盟、方国、古国遍布，西越曾建立有西欧古国，洛越也曾建立有洛越古国。三、瑶族是中国最古老的民族之一，是古代东方九黎中的一支。今天的广西是全国瑶族人口最多的地区，广西瑶族人口约占全国瑶族总人口的 60% 还要多。上古时期三大部落联盟集团之一的九黎被黄帝与炎帝联手的联盟打败，九黎其中的一支一路向南逃亡，最终逃亡到了岭南百越的地区。经过慢慢的繁衍生息，九黎的这一支迁徙部落便发展成为了现在的瑶族。历史上和今天的瑶族主要分布在广西、广东、湖南等岭南地区，其中临近广东的瑶族还曾建立了一个小国杨语国。四、苗族。苗族也是中国最古老的民族之一，与瑶族一样同出东方九黎。蚩尤率领的九黎被黄帝炎帝联盟打败后，苗族祖先的这一支与瑶族祖先的这一支一样，都是主要向南方迁移。不同的是，苗族祖先的这一支迁移呢更加的广泛和遥远，向西南进入了云贵高原，向南进入了广西，更远的达到了东南亚。广西的苗族就主要是由湘西进入广西的，部分又从广西沿江北入黔东南。所以今天的苗族除了主要分布在中国的湖南、贵州、四川、云南、广西之外，在东南亚的老挝、越南、泰国等国也有不少分布。广西苗族主要分布居住在融水、龙林、三江、龙胜这四个自治县，其中融水还是苗族自治县。五、侗族与壮族一样，其祖先也是来自于岭南百越，主要是百越中辽人这一支。在明朝时期、清朝时期、民国时期，侗族被称为辽人、侗辽、侗人、侗满、侗家，新中国成立后才正式被定为侗族。
侗族的祖先在古代主要是从岭南百越地区向西南地区不断的迁移，其中广西的侗族普遍认为是从柳江下游的五州一带溯河而上迁移进入到了整个广西。今天的侗族主要分布在贵州、湖南、湖北、广西，在广西境内主要分布在三江、龙胜、融水三个自治县，其中三江是侗族自治县。六，牧族人和侗族一样，其祖先也是来自于岭南百越，主要是百越中的辽族。辽族与辽人相似相同，在古代又被称为夷辽、侗辽、辽民，而广西牧老族的祖先就是辽族的一支。这一分支一呢，在古代又被称为天河辽，于1956年正式确认为牧老族。牧老族的形成与发展经历了几个阶段：岭南百越、辽族、天河辽、牧老族。今天的牧老族主要分布居住在广西和贵州，广西的牧老族人口约占全国牧老族人口的90%，而居住在广西的牧老族则主要分布在河池。七，毛南族，也是来自于岭南百越，主要来自于百越中的辽人分支和凌人分支。辽人已经进行过解说，凌人是百越分支，主要存在于宋元明时期的广西区域。岭南百越有很多的支系，不少的支系有地名与族名合一的风俗，毛南族的得名也是地名与族名的合一。今环江境内有毛南山，毛南族的得名就和毛南山有关，最初是叫毛难族，直至上个世纪80年代才根据本族意见改为毛南族为毛南族。毛南族人主要分布在广西和贵州，广西的毛南族主要分布在河池的环江、河池的都安、南当，也有少部分的毛南人分布居住。环江也是全国唯一的毛南族自治区，环江的毛南族人大部分居住在以毛南山为中心的环江毛南族自治县，其中环江的下团六隅是毛南族的政治经济文化中心。八，回族，又被称为回回，是中国分布最广的少数民族之一。回族的祖先主要来自于唐朝安西，即现今的新疆南部及葱岭以西一带的回裔人、回鹘人。至于广西回族的祖先是谁，回族是如何迁徙到广西来的，相关的历史资料记录较少，只能做大概的推测。早在唐朝时期，就有不少的回族人仰慕唐朝的强盛的政治经济文化，开始迁移到了中国。至蒙古族建立元朝时期，大批回族人迁入了中国内地，也是从这个时期起，回族人开始大量的迁移到中国各地，并且呢达到高峰。广西的回族人口只有不到3万人，几乎是全国各省级行政区划中回族人口最少的。广西的回族人主要分布在桂林市及桂林的临桂、阳朔、临川县、永福县、柳州市及柳州市的鹿寨县、南宁市。九，京族，也是来自于中国岭南百越，主要是来自于百越中的洛越分支。京族又被称为越族，在古代被称为交趾人、安南人、越南人，是现今越南的主体民族。我国境内的京族主要分布在广西，广西也是我国京族唯一的居住地。广西的京族主要分布在防城港市的东兴市、东兴市江平镇的鹿尾、山水、乌头三个海岛上，就是著名的广西京族三岛。广西京族人口比广西回族人口更少，只有不到1.5万人。但是别看广西的京族人数虽然少，但却是我国最富裕的少数民族之一。十，水族祖先的来源，主要有两种说法。一种说法是说水族人的祖先是殷人的后裔，水族发祥于睢水流域，民间有饮睢水成睢人之说。睢水流域在安徽、江苏等地，距离现在的西南地区较远。另外一种说法是说水族人也源自于岭南百越，在殷商时期，水族祖先自中南往南迁移至岭南的百越地区，并逐步融入到了百越族群之中，成为岭南百越的一份子。似乎两种说法并不矛盾。水族主要分布在贵州、广西、云南，广西水族人口约达到了1.2万人，
主要分布居住在河池的金城江、南丹、环江、都安以及柳州的融水等县。11彝族，其祖先主要来自于古羌人，古羌人原先主要居住在我国西北河湟地区，而后开始向四面迁移发展，其中一支就迁移到了西南地区。这支古羌人在西南地区逐步形成了六彝、七羌、九底等部族，在历史上呢又被称为月高彝、青羌、回、昆明、劳晋、卫莫等部族，后来呢逐渐就变成了彝族，为西南地区西南彝的一部分。1956年，彝族就改为了彝族。彝族呢，意为房子下面有米有丝，有吃有穿，象征着兴旺发达。彝族主要分布在西南地区的广西、云南、贵州、四川等地。因为缺少历史资料的记载，笔者已经无法考证彝族是从何时迁移到广西的。广西彝族人口更少，只有7000多人。主要分布在百色市的龙林、纳坡、西林、田林等县，其中主要分布居住在龙林各族自治县的德俄、克长、者浪、岩茶等乡和纳坡县城、乡、百都、下华等乡。12哥老族，哥老族也是一个历史悠久的少数民族，主要来自于商周至西汉时期的百浦。百浦与百越一样都是部族统称，百浦主要包括雍、蜀、羌、威、卢、彭、浦八个大部族。根据广西地区县志的记载呢，广西的哥老族主要是在明清时期从贵州迁移而来的。哥老族主要分布居住在贵州、云南、广西、越南。广西哥老族人则主要分布在百色市的龙林各族自治县和西林县。广西12个市居民族中，广西哥老族人口是最少的，只有3000人左右。